夫人，我的头不知道丢到哪里去了，你能帮我找找吗？ 弟子违背盟规，甘愿领罚，绝无怨言。你找门规，本座罚你戒鞭十道，然后送到思过间受戒反省。如果你依然固执己见，毫不悔改，不但再无可能继承掌门，我元宵派也绝不容你。七曜神域，你来娘娘墓就是为了找这个吧？ 干嘛？虽然人家叫白漂亮，确实是又白又漂亮的，很难让人家坐怀不乱啦。可是我们人妖有别，你又是个捉妖师，我只是个小妖怪，这样不好吧？闭嘴！闭嘴！在这儿发什么脾气啊？拿一只小乌龟出气！ 算什么英雄好汉？怪不得紫菱会睡在棺材里，有这种犯规怪癖之人，竟然被我撞上了一个。我日后一定要在画本中加一个爱犯规的反面角色。发我丘者朱，生为死之门，死为生之所，木门通向鬼门关，扰我梦者无骨环。 反正他也就算了，你至于吗？大鱼吃小鱼，小妖怕大妖，这人之常情嘛。这哪儿啊？手，摸够了没有？抱歉。哎，沈老爷托孤托的这么认真，别推辞了吧。别人想要这种好事还求不得呢，啊？夫人不必试探我，我此生唯你而已，绝不纳妾。 你叫什么？夫人。嗯。嗯。这位大姐，请问一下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年轻的女子从这里跑过？你才大姐！小伙子，我收钱，不收葫芦。收你啊，白漂亮。 果然是你！确定想出来吗？确定。好。你！我什么我呀？喂，小流氓，小流氓，想要天使啊你！不是你自己说要出来透气的吗？我是个女子，好吧？ 凌霄派唐州，真身乃是九重天煞，万人敬仰的帝君。此些凡间历难，上神的记忆与仙力，都被仙医锁在了仙灵当中。虽然暂时将仙力锁回了仙衣中，但非长久之计。若要完全修补仙衣，稳固仙灵的，唯有陨落在凡界的四大神器。打我！打我！快把我打飞，任重也好。 打我！唐天师，我的莲花花瓣有疗伤的奇效，记得打不过赶紧跑，别逞强。我们此生不再相见了，告辞了。 我记住你，莲花精白漂亮。白漂亮这个名字可不怎么样，又不好听。要不然，咱们改一个名字。咫尺天涯，觅旧颜，只将深情作旦夕。
严淡，怎么样？严淡，厚颜无耻的颜，风轻云淡的淡，这倒挺适合我的。我知道了，你肯定是抓不到那个骗走你一眼的黑心女妖，是不是？所以把所有的气都撒在我身上。来啊，有本事打死我！来啊！我就是禽兽，你再说一遍！啊！我打死你！啊！我打！啊！啊！救命啊！哎呦喂！起来吧。去。帝尊现已下旨，削去你的仙籍，抹除你的仙意，打落凡间，永不为仙。我要让你带着仙子的记忆，在凡间屈辱度日吧。我要把你加诸在颜淡身上的痛苦，百倍、千倍的还给你。我有才艺。才艺？嗯，听闻山主威名显。妖力无穷保家园，万里迢迢来到天，只求族长可怜见。我铁血忠心愿奉献，愿奉献。说的是我吗？我从冥王口中得知仙魔大战的线索，与天使记载不同。如今我想下凡彻查此事，还望帝尊准许。东极清离应渊帝君违反天规，在进仙大典之后被贬下界历难，我会保留你的记忆还有仙力，以便你在凡间行事。我此次下凡是来寻一个人的，此事非常重要，一刻不能耽搁。夜阑山的妖族手眼通天，你要做了山主啊，万千妖族听你号令，别说是找一个人了，就算是找一根草，找一粒沙，他们也定能帮你找到。你情根深重，旧谊难消，我要分断情根，抹除你对我的情意，方能彻底消除记忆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奈何情深缘浅，终有一别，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在快活。妖力无拘无束，你可在凡间做一个自由自在的花妖，往后之路我已无法相伴，只愿这尘花残，在凡间相随，护你周全。你让仙籍官准备一本假名册，写明颜淡已然渡川，平安去往凡界。颜淡已经成功渡川了。今日我在渡川者名册上找到了颜淡的名字，往后他应当与我再无关系了。我已不该记怀于心，再生妄念。下界去找颜淡了。夜望川九百年不渡者，便会凌霄破散。帝君，难道你要看着他灰飞烟灭吗？离九百年还剩多久？只剩三日。野藏，
对不住啊，今日还是没能忘怀前尘，渡不了忘川水，又让你无法交差了。严丹，你我相识多年，不必这么见外，我会助你渡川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知仙期只剩两日了，看样子我是忘不了了。早知如此，宁愿汉淡之花从未开过。欠我一份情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走进夜王川，亲眼看着我把你忘记。无疑取出你部分仙意，待其散尽，你便会忘记此女，之后刑罚自会解除。别走，燕丹。你受苦了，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对不起，我以为我们可以一直这样手拉着手走下去，我以为我们永远是最好的姐妹，可我没有想到，没有想到我们竟然走到了这一步。燕丹，你舍得将这沉香炉焚毁，定是对我失望透顶。可只有让你离开延续天宫，才能令你彻底断了情念。本君已查明，这毒便是你自己所下。燕丹本不应该受刑，该上天行台的人应该是你。